这个升级过的万火星空灯居然又来了一次全新升级，旋转的星河时不时有流星滑落，点缀了夜色的阑珊。新增的灯片也因为提高了亮度和成像效果，使得细节层次更加丰富。同时它还是一个蓝牙音响，除了自带的十首白噪音，它还能连接手机播放自己喜欢的音乐，躺在床上听着歌，写着星河入梦。当然你也可以把它作为礼物送给喜欢的人，相信他也会被你的浪漫所打动。 Rain in the fire